是人。 太好看了啦！太好看了啊！这个诸葛亮朱大哥一定在天上非常的开心啊！今天一定好啊！朱大哥啊，还没死啊！抱歉，还没有哎，抱歉，别，这就是失言。他过世了吗？啊，你们要去一下有过世，一下没过世的，还没不讲。不是重点，我们英文会想要多一个梗，抱歉。好，算了，就是 ready， 3、2、1， 谁赢啊？恭喜！